谁来先介绍一下第一轮选手？来吧，分别派出谁？女士优先。女士优先，很绅士啊。来，丽媛先开始。那么站在我身边的这位啊，叫做于欢。啊，那么他有一个特别之处，就是年轻人中的老年人，老年人中的年轻人。那么我在这儿卖个关子，所以呢，预知详情我们后面再看。呵，这还说上书了啊？那侯旭这边，我们这个队啊很厉害。这位是网络红人，非常厉害。他在网络上有200多万粉丝，比我的粉丝还多。就他。对对，200多万粉丝，对，非常红，非常红。哇、wow ！对，但是要想看他的精彩表演，咱们等一会儿好不好？你也来说上一段是吗？对。好，那预知详情，请两位出山比试一下，好不好？好的。那这一轮谁先出战呢？灯光选择马上开始。3、2、1，停。我们看到灯光选择驻守在了侯旭战队。所以第一轮首先出战的是侯旭战队的林有文，来听一下你们的口号。林有文，今晚看我的。好，哎，你别说啊，侯旭，我觉得有文是网络红人，都说人不可貌相啊，但是我仅凭外貌来猜一猜，我还真不知道他是凭什么成为网络红人。如果说我的名字可能没多少人知道，但是要说我的网名易拉怪逆天文哥，可能或许有人知道。那究竟林有文是靠什么红遍网络的呢？这样吧，我们截取了几个短视频一起来看一下，来看大屏幕。哇，好可爱。呵，你这个怎么做的？好不起干啤酒，哎，一口接一口来挥动你的手，嘿喝。哇哦，掌声送上。本地机这个创意非常好啊，易拉罐逆天文哥啊，太有趣了，尤其其中有一个 BBQ 的一个易拉罐。对对，他那个烧烤的是什么？不会真的是个鸡腿吧？对，就是真的鸡翅啊。真的鸡翅啊？对对对。你这个属于什么？属于小玩具还是？这个是创意 DIY， 就是手工创意 DIY。手工创意 DIY。对，都是你自己制作的啊？对对。今天现场有没有带了让我们见识一下？让大家来看一下我带来的几个作品吧。太好了，眼见为实。来，请上道具。哎，林有文，刚才看了短视频啊，很多短视频都没有你出现。我本人呢就一般不在视频上露脸，所以说很多人都不认识我，很多人也不知道我的名字。所以说200万粉丝可能没几个人知道你的庐山真面目。应该比较少吧。哇，所以今天200万粉丝珍惜你们的机会，对，赶快打开电视收看综艺盛典，马上就知道林有文这个人名了，也对上号了，马上就知道易拉罐逆天文哥是林有文。是林有文。对，哎，我们来看看今天有文带来了，这应该这是几样，你来介绍吧。四样啊，这个四样东西哈。来，我先让恒院，你来猜猜这个是可以做成什么。小飞侠。哎，我觉得这个是不是有开关，一打开这个可以飞呀，啊？可以往上飞呀，啊？飞不了，飞不了啊！飞不了，飞不了。这是他下一代产生这个发明的产品。不是，那你飞不了，弄两个翅膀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就猜，长翅膀的是什么？恒越，长翅膀的是乌鸦，乌鸦，还有喜鹊。对，你再往上想想，天使，对，展示品。哎，来，我们来，我真猜，有文，我猜不到了，这个展示一下，展示一下是吧？我们猜是，应该是跳舞吧？哎，看没有？哎呀，这个你这个太厉害了，好可爱。这要送给女孩子啊，真的觉得既可爱又温馨。然后把那个小求婚的戒指就放在这里，有意思。那这个呢？先别说，我让那个丹阳来猜一猜。这是独立的一个，是吧？哈，一猜就猜到了。这个没有易拉罐呀，这个。这个没有易拉罐，它用来做什么？啊？哎，这里面有秘密，还真猜不出来。猜不出来哈。这里面有水，是不是喷？
喷泉呢？这应该是喷泉，哎，喷泉自来水，来来来，自来水看一下，应该是一个水壶。易拉罐，逆天文哥来给我们展示一下。这个呢就是一个饮水机，就是放上去。哦，哇！我刚才看了半天，没看到那个出口在哪。哦，自动啊，还可以收。哎，别别别，让我们嘉宾体验一下。嗯，好的。来来来来来，自动的。把这个门买了放上去。这个口，哎呦，它真是这个，把它放，真是立了天了，这个设计。这个放上去。哇！拿走的，不用拿，不用拿，就不用拿走，停了，不用拿，它会停的，它自己会停。哦，自己会停，满了就停了。对对对。哦，这个已经满了，它就会自动停。哇，了不起！第三个，李静来猜一猜是什么？这个是不是那个？哎，哦，我还以为是抽纸是缝纫机啊。缝纫机。这是什么都没有，这空心的呀。里面有气啊，里边有东西。存钱罐啊。有个机关，这能往出送什么吧？哦，往出送什么？是吧？来，有文展示一下，看看是什么。这个呢？打印机。这个的不是打印机，也不是说抽纸的，就是它是一个碎纸机，就是用那个碎纸机。对，它是用那个废弃的木板。这还办公室还花什么钱呢？直接给几块板就行了，做就行了，能碎吗？哇哦，这就我这个厉害啊！碎到哪儿去了？这是啊，这你看它，我卡住了，不是不是。有点卡住了是吗？哇，它还能够反转纸，有点像面条哎，有点就和家里的碎纸机一样，不一样，家里碎纸机碎成片的，它这是面条式的。对，就是它本来是可以自动的。哇哦！大家可以给我鼓掌吗？各位队员，好不好？非常棒，非常棒。看这单行的还能看出来。废物再利用，废物再利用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本月李菁的工资，来，基本工资5块，奖金10块。哎，我觉得他这个可以切做切面用，就是对吗？对，对你弄得再粗一点儿，你弄点面，哎，他是可以了。然后切成面条。恒月，咱就多劳动点吧。对，现在快了。跟吃有关，你看。来，侯旭猜一下吧，最后一个是什么？这好猜吧。这个，这就是一个小车嘛。小车。小车就是因为通电，它就这个轮儿一转，会跑的那个小车。好，来。对不对？有文来展示一下。这个呢，就是一个创意的一个爬墙车。爬墙车，爬墙车，它是一个爬墙车。它可以爬哪里？它只能爬金属。哦，爬金属。哦，这边我们准备了。哦，嗯，就是这也太厉害了吧，这个。哇，爬，哦，这样自己爬上去啊？它这样能爬上去。对。哇。哇，这个好厉害啊！喜欢的观众朋友请举手。哇，你看到感兴趣的人这么多。好的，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林有文给我们展示的他的绝技。那来看一看我们三位评审嘉宾看过之后他们的感受，好不好？来，首先来听听李丹阳的感受。看你的这个艺术品哈，我们觉得你还是，首先你还是很用心，而且创意很就是很独到，就你可以在，你的这个精品上下功夫。就是我们的这个观赏性和实用性可能都会提升很多。好，谢谢谢谢李丹阳。李菁啊，小林一看就是一个很有生活情趣的人，你的创意都很棒。我们这个时代最有价值的就是创意，可能你现在做这些东西呢是兴趣使然，将来可能就是你的事业啊。祝你成功。谢谢。好，来，陈月，有可能的话给他做大做强，申请一个发明，然后让它再精致一点，真的成为大家生活当中不可缺少的一个设备也好，必需品也好，那样的话我觉得做大了。其实我想到很多的网友啊愿意关注有文，其实就是为了一个词儿，那就是有趣。生活当中呢，能够让我们活得有趣，能够用一双发现有趣的眼睛去发现生活当中一些美好的东西，这一点呢，对于我们现代人来说是特别珍贵的。我相信很多的网友喜爱你，也是因为你是一个有趣的人，你用你的双手创造了赋予易拉罐一个新的有趣的人生。
所以加油，继续，好不好？好的。让我们看到更多的易拉罐生命，好吗？好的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和你同轮竞争的伊利园战队的于欢，他的表现。于欢，今晚看你的。知道吗？你这么拿着这样的一个道具，我看着特别像寿星。是吗？我以为你要说我是像唐僧呢。师傅。好，那我想问问啊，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大的葫芦丝，这个有大概3米。对对对，这个是三米高的葫芦丝。哦，也就是今天于欢给我们带来的就是这样的葫芦丝表演，而且他在表演的过程当中不仅可以用嘴吹，而且还可以用鼻子的这个气息来吹。对对对。那我想问问，刚才队长介绍啊，说你是老年人当中的年轻人，年轻人里面的老年人。我刚才在下面看你表演，我就在想，难道是这个年轻的皮囊里住着一个古老的灵魂吗？是这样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，我今年24岁，来自美丽的中国玉都辽宁岫岩，也欢迎大家来到岫岩做客。我是一个老年大学的老师，19岁的时候我考上了沈阳大学，从大一的时候就开始兼职带老年大学，带老年人，然后现在已经毕业一年了，一共带了5年，5年一共带了600多位老人，他们的平均年龄都在68岁。真有气儿，这一口李菁说了多少个字儿，没喘气儿的都。这哪数得过来啊？你没提前告诉我呀。比你们一个灌口还长时间。反正这一口气儿不短。对。啊，现在多大？今年24岁。24岁，一口气儿把自己5年的历程说完了。总之就是现在已经成为了专职老年大学的一名教师。对对对。你来给我们说说，其实教老年朋友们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？我觉得一个是耐心，一个是爱心。因为如果没有耐心，他们那个退休之后吧，包括年龄大的记忆力反应力可能都没有那么高，所以说一定要有耐心。你讲一遍不会的时候要讲2遍，讲3遍，有的甚至你刚说完他又会问你一遍，老师你刚刚说什么了。所以说你如果没有耐心的话，你就带不了老年人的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说爱心，因为他们的儿女嘛，每一天都会为了工作然后去拼搏，几乎就是所有的家就是2个人，有的甚至老伴儿也没有了，就剩1个人，就是特别孤单。所以说你要有一个爱心，把他当成自己家的家人，自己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去对他，这样的话呢，才能让我们师生之间建立一个特别好的一个情感，我就这么觉得。看出来了，把受的那点委屈那点气儿全憋在这儿了，要不做这么大一葫芦丝呢。但是我觉得刚才于欢说的有一点很对啊，其实老年朋友需要我们年轻人，或者需要我们去为他们打造一方天地，让他们去拥有自己晚年生活。来，我们来听一听三位点评嘉宾他们听过之后的感受，好吗？好的。来，首先来听一听你的老乡，好吗？恒月老师。哎，恒月的感受。于欢是吧？对，你的故事挺让我感动的。
说心里话，真的是老年人需要年轻人就是去关怀去爱他们。那哪怕你不是他的儿子或者是女儿，那么你作为他生活当中的一个朋友也好，经常去跟他唠唠嗑或者是跟他讲讲故事什么，也会给他在孤独的生涯当中增添很多的乐趣。所以你刚才你说你在很短的时间教了那么多的老人，其实我觉得我为你这个职业感到就是应该赞一个，真的是赞一个。现在有很多的年轻人可能是想不到这一点，而且他可能也做不到，因为什么？他们不够有这个耐心。而你24岁，你可以做到这一点，我觉得你这个行为真的是应该值得去表扬，值得赞一个。希望你将来以后能够坚持下去，能给更多的孤独的老人带去更多的欢乐跟温暖。嗯，谢谢恒越老师。好，我一定会的。谢谢，谢谢恒越。来，李菁。好，那我就说说你的这个舞台展现。我觉得小鱼还是挺全面的，耍弹变练，说学逗唱，说相声啊，这个吹打弹拉。其次是你这个作品整个编排挺合理的，就是带着观众一步一步的往下看哈、啊。然后这一吹呢，吹得也不错，后来又能拿鼻子吹啊。大家看到兴头的时候呢，你就收了这段表演，所以整个这节奏安排的特别合理啊。表演很成功，向你表示祝贺。谢老师，好，谢谢。其实呢，小鱼老师走到他的老年学生当中去，对于他们来讲呢，他教授的不仅仅是专业的音乐知识，他为他们这个群体带去的也是一股充满了朝气的活力，还有新鲜的血液。而你的老年学生们看你也不仅仅是老师，更多的看你就像是自己的孩子一样，觉得自己的儿子、自己的儿女陪伴在自己身边，和自己享受晚年的天伦之乐。所以我觉得刚才三位点评嘉宾说的都非常棒，让我们拿出更多的时间去关注老年朋友，去关注他们的生活，去为他们打造属于老年朋友的空间，这也是我们年轻人责无旁贷的一项担当和任务。对对对，是的。然后呢，我也呼吁咱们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尤其是中老年人，退休了之后一定要迈出家门，去接触更多的我们年轻时候没有完成的梦想。我特别多的阿姨喜欢跳舞唱歌，但是由于家庭还有事业，年轻的时候都要去为他们去奔波努力嘛。到了老年的时候，我觉得是人生的第二个黄金期，因为那个黄金期才是真正属于自己的，我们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一定要出来做自己喜欢做的事，千万不要待在家里，要老有所学，老有所乐，然后接触更多的朋友，然后你的心态就会越来越年轻，日子我估计也会越过越好的。谢谢大家。说得好，来握一个手，小鱼，这一段啊播出的时候，我一定会让我妈妈看一看。好的。天天就守着我，守着她的外孙，一定要走出去。就像你说的，老有所学，老有所乐，老有所为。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一轮的成绩，让我们掌声有请侯旭队长和他带来的第一位选手林有文，有请。请三位点评嘉宾亮出你们的分数。首先，请为侯旭战队的林有文打分，请亮分。李丹阳，8分。李菁，10分。恒越，8分，恭喜，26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有请三位点评嘉宾为伊利园战队的余欢打分，请亮分。恒越，10分。李菁，9分。李丹阳，9分，恭喜，28分，2分之差呢，在第一轮伊利园战队的余欢赢得了首先选择幸运奖品的机会。